大家好，我是修空调的胡师傅，今天又修一个空调，一个集装箱里面是效果不好，大家看看什么情况。这个集装箱里面，这个是美的空调吧？美的啊，小哥正在外面。那敬业是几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啊。漏伏啊？那漏伏吗？我看一下。哦，压机也没启动，压缩机没启动啊，测一下。耶，这空调还100年以价都整上了，哎呀，开玩笑呢，真是不得了不得了。看一下这是啥情况啊？哎呀，这路不好走啊。这个好像没有开发的地带，原始森林，原始森林正在开发啊。哎呦，我操，还有一个猫屎。啊，这台美的哦，美的。哎呀，踩到啥了？要发财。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哦，情况很明显啊，这个地方油汪汪的，估计是漏氟利昂。它运输过程中肯定是把这管子搞松动了。这个空调这个压缩机没有启动，风扇是转的，外接风扇转的，还有一个就是还有一个就是漏伏，两个问题。胡师傅，啥情况？搞没搞得定？我发现氟利昂没有了，我们想把它试一下，对不对？氟利昂没有了。我们先顶一下子。没气了，没气了，没感觉，全漏光了。来看一下这个。哎呦，怎么这么松呢？肯定是有人做过手脚了，没人。这荒郊野外的，我这。他可能运送人想拆的，估计。哦。估计后又没拆，把氟利昂全放了。哦，他把氟利昂放掉了。十有八九是这个情况。我们马上做一个标准的国际辣子头啊。胡大师。Mr. Who 啊。国际大师 Mr. Who 啊。我们把这个头子重新做一下，把它稍微割一下，割掉。用割刀把它割掉，割掉了以后，然后再重新做一下。把那个头子割掉以后啊，用这个绞刀啊，把它这个靴子给它绞平，绞圆滑，就这样。耶，你整个纸在那套啥呢？一层靴。哦，确保里边。这是中午没吃饭啊，这是从头子。没事。直接脱壳了，我那个乖，搞什么？哎呦，这，哎呀，吹。我们先把这个头子先解决掉，解决掉了以后再检查一下。快点做噻，你好像没有干劲啊！有干劲。着啥急？沉着冷静的。把这个套上去。套上去以后，这个用的大圣纵横的还不错啊，这个比较简单。做这个头子的话，胡师傅教过大家很多次了啊，就这样走，它走好了以后啊，它脱套，就 OK 了。哎呀，等一下它脱套了，就 OK 了。还没脱啊？好了，好，行嘞。别太用劲，看一下做的怎么样？哎呀，堪比原厂啊！哇，你这个做的不错啊 ，beautiful。好，接上去吧，接上去，把它接上去啊，不能有灰啊，大家要注意啊，不要看在这个荒郊野外，也不要有灰啊。这个就马上排个空就可以了，就像那个小哥和胡师傅都教过大家无数次排空了啊，这是定频老空调啊，好排。这个因为这个里边啊制冷剂一点都没有了，所以我们用一个堵头这样把这个粗管子这个把它堵起来，用扳手把它紧紧。马上把这个氟利昂接到加液口上面。然后开制冷剂啊，马上
把这个螺帽先下掉。现在把这个氟利昂打开，然后捏住这个粗管子，这样就会有气了，知道吧？你看，这样空气就全部排出来了。然后现在把这个高压管细管子关起来，然后持续这样用氟利昂排空3分钟左右啊，排个2-3分钟就行啊，别排多了，再浪费氟利昂。或者直接用真空泵抽也可以啊。然后把2个阀门全部关起来，现在2个粗细管的阀门都关起来啊，氟利昂也关掉啊。把这个我们刚才上的这个盖子把它下掉，这种是比较复杂的啊。你要是带了真空泵的话就简单了，直接这抽就行了啊。现在我们把它接上去啊，刚才把那个细管子的阀门正常开一点，就变成正常排空了，知道吧？就变成跟新空调一样排空。把细管子阀门开一点，然后粗管子就有气，正常排空就可以了。然后把管子接上去以后，2个管子都把它紧紧，然后把2个阀门都打开啊，然后就可以 OK 了。这就是排空啊，比较简单啊，听起来比较复杂啊。现在2个阀门都开到底了。我们现在开机发现这个压缩机的电没有过来，正在用万用表正在测量。现在表是0，我们这个万用表打到500啊。啥情况？这不来电？是。马上把这个内机外盖打开测量一下。万用表要测量一下这个主板，看一下那个为什么到外面没有电。胡师傅正在测量啊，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什么？继电器不工作？就是继电器不工作啊。胡师傅现在量到这个没有电，是吧？这个主板有问题，马上更换一套这个通用板，这没办法了，只能换一个主板。它那个继电器不工作了，主板换好了。换好了。哟，这换这主板速度蛮快的嘛，几分钟就换好了，10分钟啊，试一下。别，别的，电都不推你，别啥别了。空调开机运行一切正常，马上小哥出去加氟去。胡师傅正在调试这个挡风叶，把挡风叶也给它调好。一切准备就绪马上去这个就开机充氟。小哥开始加氟了，刚才把这个上面这个4灯阀我把它拔掉了，外机现在是制冷状态，正在加。今天这个室外温度的话，加到18、9就行了。今天蛮冷的，加到18、9、20都可以，不能超过20啊，超过20有点多了。空调小哥刚才已经把它4灯阀拔上去了，插上去了。那现在制热压力在21左右，不能再多了。马上我们可能它还在上升，肯定要稍微放一点。在工地上2台空调搞定，它这个运输过程中那个喇叭口松了，有点小双眼皮被拉的，然后我给它重新灌注了氟利昂。还有一个就是换了个主板，完美搞定。如果喜欢我胡师傅的，麻烦点个关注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